岳公子，那信里究竟写了什么？那信里写了我的身世，虽然看起来挺荒诞，不过以我们经历的种种来看，这或许是真的。看来，眼下你是不准备把信的内容告知我了。那我们明天便亲眼去见证吧。放心，不管怎样，有我们在呢。老实说，刚才我心里挺慌，挺不安的。之前好不容易接受了自己是齐的护生，现在又来这一出。还好有你们在，谢谢你们。我们是朋友嘛。小月在发呆呢。不是啊。今朝，我以后真的得去杀茱萸吗？今朝，以后会怎样？我现在也没法确定。我能确定的只有一件事，不管事情变成什么样，我都会陪你面对。你自己是如何想的？你想杀了茱萸吗？这是你的人生，你自己不做决定吗？我想了好一会儿，可是我想不明白。于是，便将自己的问题推给别人。明姑娘，其和我一直是这样过来的。如此说，是明秀失礼了。不过既已开了话头，我忍不住想一吐为快。月琪，我看不惯你这点很久了，无论何时都顶着一张白痴脸，几乎毫无主见。遇到问题就交给别人思考，你有认真活过一天吗？月姑娘，你是月公子的责任，不是我的。既然他并不以为你有何不妥，你也不必向我解释什么。我出去走走，明早见。好久没看过这么笑里藏刀的明秀姑娘了，好像还有点怀念。顾叔出事以后，她一直郁郁寡欢的样子。今朝，小月，我觉得明姑娘……今朝，我觉得明秀姐是为我好才骂我的。你也知道啊。我不是笨蛋啊。是，你不笨蛋，我笨蛋。我们是挺笨蛋的，两个人相依为命久了，连怎么独立生活都忘了。之前顾前辈也跟我说过，让你遇事多自己想想。那时我还觉得他是想让你离开我。我们去向明姑娘道歉加道谢吧。不过明秀姐好像挺生气的样子。小秀儿可不会生外人的气。小月敢自己去找小秀儿道歉吗？没错，你自己去吧。好。明秀姐，月姑娘有事吗？若无要事，我现在有些累，不想同人说话。月姑娘，我方才说了，
我今日不想同人说话。你你还是说话吧。这样写字挺累的。明秀姐，这纸笔是我刚才为人借的，我先去还给他们，你等我一下啊。倒显得我像个傻瓜似的。我回来了。我方才刚说过，我讨厌你。可是我喜欢你啊。而且你刚才说我的话也都没有说错呀，今朝也是这么说的。又是今朝说。这段时日，我独自在雨青山，有时会想起之前众人在一起的时光，可便连居十方我都曾想起，却时常想不起还有一个你。你就如同月今朝的影子一般，唯他是从。我几乎感觉不到你是作为一个独立的人而存在。今朝比我聪明，我想不明白的事情就听他的，要是我能自己想明白，就听自己的，这就是我的想法呀。还有，我觉得很多事怎么做都无所谓，只要是大家喜欢怎么做，我就愿意陪大家一起做。银秀姐，以前顾叔也跟我说过，要我遇事自己多想想，原来你也这么觉得呀。我会更努力自己去想事情，决定事情的。银秀姐，你以后要是觉得我太赖着今朝了，就再骂我吧，我会改的。罢了。银秀姐，方才是谁教你写字来同我对话？我自己啊，因为你说不能说话。难得见到小秀儿这般无奈的样子呢。明姑娘冷脸的时候，生气的时候，我都觉得挺可怕的。小月竟然能跟她聊这么久。其就是这样，我一开始也经常被她弄得哭笑不得。久别重逢，你不和小月独处一会儿吗？不用，确定她平安无事就够了。反正我们俩一直在一起。我去休息了。那我也再去看看城里的机关。小环，喝酒吗？沙头酒。小环，说笑说笑。大哥在顶上等你，我去叫小袁。
老大，喝酒会加速你内府衰败，即便以后没人帮你调理身体了，也不必这样自暴自弃啊。坐。抱歉，我是个不称职的大哥。没错，你是不称职，从小就这副别人欠了你几千两的表情。每次我和清妃姐犯错的时候，你还都帮着师傅训我们，有这么当大哥的吗？够了。老大，我看了那信之后，如果逃跑了，你怎么办？你不会逃。我现在真的很想逃，可是这件事只有我才能做到，而且我们手上沾满了无辜者的鲜血，我能有这个赎罪的机会，也算幸运吧。你想赎罪，来生吧。老大，我有这一生能同你们做兄弟，已经足够了。倒是岳金钊和祁，他们二人何其无辜，却要为我们的无能而承担后果。喝。三哥，你怎么在喝酒？你都受伤了，不许喝。好，我不喝了。小袁，小华明天要出远门，今天我们为他送行，离别的时候少少喝一点无妨。我说呢，今天怎么肯让我晚睡了？我走后，你要好好练功，乖乖听话。要是又惹恼了大哥二姐，可没人帮你求情了。知道知道。三哥，你要去哪里？那地方好玩吗？多久回来啊？对了，上次在芒碗寨，你答应给我编的蝴蝶还没编呢。哼，你还记得呀？3年前，我还不明白你为什么会同意祝宇的要求，让岳金钊和其流浪江湖。你为什么不早些告诉我那封信的存在？我希望在这3年中能出现证据，证明那信上所言为虚。我甚至有意不让他前往芒碗寨，但事情进展依旧如信上所言。错在我，是我不曾让你知晓信中之事。当年，你为稳住祝宇，以武魂之力助他大幅延缓膨化，因此遭受天谴，内府急剧衰败。若非如此，你定会将与其共鸣之责也一肩扛下。这些年，我和小环一直害怕失去你，如今，总算轮到你一尝各种滋味。大哥二姐，三哥到底要去哪儿啊？他都不肯告诉我。他要去很远的地方。按你们的说法，现在祝宇已经快彻底变成恶棍了，那我们7个人去天青之海，是不是太危险了？我不会做无把握之事。既然如此，我们这便前往天晴之海吧。
别乱婚。嗯？你还真笑得出来啊？不笑？难道要我哭吗？你的手在抖。要是去送死的是我也罢。不过几天之前，你还把我当成死敌，今日却如此心平气和与我说话，感觉还真有些奇怪。就当是我可怜自己吧。你以为我们是一样的吗？你会草编？只会些蚱蜢、蝴蝶之类的小玩意儿。完成了。挺有意思。给你了，拿去送给齐玩吧。不是吃的，又不是什么新奇的玩意儿，齐大概不会感兴趣。不过，我收下了。看你编得这么熟练，是不是准备以后不干横道众了，卖这个生活？原本只是在无聊或者想事情的时候舒缓心情之用，后来因为小袁很喜欢这类小玩意儿，老缠着我编，便熟能生巧了。是这样。哎，你会煮鸡蛋面吗？我对厨艺实在是一窍不通。鸡很喜欢吃，我也很喜欢。我们刚醒来时，一穷二白。后来我们决定，把苏醒的那天当作我们的生辰。我还想尽办法煮了一碗鸡蛋面庆生。那时真是觉得，世上再也没有比鸡蛋面更好吃的东西了。你有只属于你的回忆，我有我的。因为这些回忆，我们才成为了现在的我们。我就是我，和你是完完全全的两个人。是啊，初次听见你自报家门时，我吃了一惊。岳今朝，这是我曾经为自己取的名字。改名？为什么？多年前的事了，也没什么有趣的。这名字是什么意思？超越过去，一切自今日始。是个好名字，谢了。说起来，我的左眼完好无损，为何你的左眼却不能视物？你不知道我的左眼有时可以看见未来？我还以为这异能是你们横道众的杰作，以此帮助我和齐趋吉避凶呢。上次遇见还是在去莽晚寨之前，我看见洗礼小圆在攻击我。后来你们带齐离开后，我发现了件奇怪的事。我遇见的情景和站在你的位置看见的情景很像。或许我遇见的所有影像都和你有些关系。你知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？石方，从昨天到现在，今朝都没和我单独说话过。昨天你不是跟明姑娘聊得挺开心的吗？明秀姐是明秀姐，今朝是今朝，不一样的呀。
这时候我该说什么呀？不过没关系，我说了会试着不依赖今朝的，这就是第一步，我会努力的。天晴之海到了。接下来怎么办？直接冲去对祝宇说，我们要进武魂。不错。若璇姑娘，前几天君上就发现其被你们带回了御剑书，昨天这几个家伙也跑了过去，看来你们已经和银雪卫是一伙的了。这还要看你们怎么回答我们的问题。哼！还请通报君上，我等要前往武魂。武魂，休想！交给你们了。笑得我真想打你。同感。住手！少君，林渊叔好。那么客气做什么？他们是来抢武魂的。武魂？我等要前往武魂。君上正在等你们。林渊，月小子，什么事？你们和启魂邪教是什么关系？想必营统领已经都告诉你们了吧？我想听听你们怎么说。营统领并不是会重伤污蔑对手的人，你可以相信他的话。他对你的评价还真高。他是值得尊敬的对手。怎么了？我好像有些害怕的感觉。奇怪，我为什么要害怕？有我在，怕什么？嗯。若璇姑娘，你知道启魂珠是做什么的吗？恒道众送给君上的贡品，以此换取他们那个可怜犬眼的安全。那珠子里可都是人类的生命力啊！那又怎么了？你不会觉得不对吗？恒道众他们是人类都觉得没问题，我为什么要觉得不对？
没有生命力，君上要怎么治疗我的族人？你是这么想的呀？对啊，进入雾魂了。根据那封信上所说，我在比诺华某个意义上面可算同意了。真没想到我的出生竟如此神奇。现在我，喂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想你助语的事？没关系，之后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都陪着你。我们要一直在一起。几位还是先在这儿等一会儿。没事的。居公子是烦恼，若是我们与朔玄姑娘兵戎相见，你应当帮哪一边吗？不是，我是担心今朝和小月。我和他想保护的东西不一样。君上。祝宇，你好吗？汝为何与横道众一同前来？我等要利用雾魂前往3年前的玉界书，将其道出。3年前，汝等曾言，不知其因何失踪。如今汝却说，是汝等道出了其。不错。君上先别动怒，我们也是不久前才得知当年其失踪之事的真相。是吗？3年前，营统领竟然答应让其冒险留在人界，我看你们那时就已经知道真相了吧？此事是如此。老三，3年前，其被带离玉界书之时，我曾与犯人有一面之缘。是何人？3年后的扁落环。当时三弟告知我，3年后的今日，他因受伤无法再承受与其的共鸣，因此他要将其带去乌岩村，令他与月今朝相逢。如此，当日你我的约定方可履行。原来如此。探子回报，几日前你们想把少君请回玉界书，结果扁统领被少君意外重伤。岳小哥和少君是准备助横道众一臂之力了。以后的事先不说，事关我的过去，我当然要跟他们一起去亲眼看看，究竟是怎么一回事。我要是没被偷出来，就不能遇见今朝了。那样的话，这3年会很难受。让我们去巫魂吧，好不好？其与岳今朝相逢是既定事实，君上若是一意阻挠，令时间之流扭曲断裂，进而时空崩毁，那时便悔之晚矣。灵叶，昔时神农曾言，过去之事皆为既定，必将发生，无法改变。为何嬴旭微所言，
与神农所言相左。或许是因为神农大神对六族并不信任吧。当年神魔之战，便可见六族心中贪婪，而且历经千万年，九泉守护已不知变更过多少代，讯息出现谬误，也是情理中之事。其离开玉界书已是既定，即便吾不允他们利用武魂，亦会有其他因缘促使历史完成。让我们去武魂吧，好不好？允你可以，但吾要热海药环以为交换。热海药环不是在招远呢？君上莫非有意与我等同归于尽？吾心意已决。待他们进入泉眼之后，我会传信命清妃送来药环。汝若是失信，吾会荡平玉界书，引他们前往武魂。是。跟我来。朱雨，我真的是创造出来对付你的兵器吗？汝是吾的女儿，汝虽自秘术而生，然汝之血肉皆出自吾，且于吾体内孕育成形。汝是吾的女儿。朱雨，你一定不要做坏事。我喜欢你，可是我也很喜欢大家。我不想有一天跟你战斗。朱雨，若是有那一日，便有汝来取吾的性命。汝是吾的女儿，唯有汝方可杀死吾。关于助于吞噬9人珠现行改变一说，看来与虚位所言不虚。虽然外面看不出什么变化，但助语的气息确实变了不少。他之前给我的感觉单纯的威严，而只看他却为何生出不寒而栗的感觉。为什么没什么感觉？就让人觉得呢？我虽然没什么异样的感觉，但从助语说话的语气态度似乎和之前不太一样。贤清和明姑娘在这方面比我们还敏锐，我想他们感觉不会错的。与昆之力弄至疯狂起来，却会是一场难以想象的灾难。那现在我们也知道你和闹钟合作了，恐怕目前也只能这样。这就是武魂。每次见到泉眼，都不禁要感叹造化之奇妙。那些是什么？那些都是我们的族人。
天青之海生变后，君上将余族幸存者收容于此，以自己的生命力为我们疗伤。历经数年，像我和硕玄这样修为较高或是伤得较轻的，总算可以自由行动。可是更多的族人还在这儿沉睡着。少君，你被横道众带去御界书之前，便是在此沉睡。这里，我上次受伤的时候，就是在这里醒过来的。那本来是我的位置。上次？哪次？你不都是和我们一起来的吗？是我们在风烟翼坠崖那次？是我命令他不许说的。不到万不得已，我们并不希望你们和余族或祝宇产生关联，以免最后……还没到最后，就别担心那么多。明许卫，打开武魂吧。时间之息只能开启片刻，快！有话快说。硕玄姑娘，再见。什么意思啊？萧欢。老大，还有何吩咐？走吧。你们要保重啊。我们要怎么确定该回到哪个时间点？时间之流自会告知我们。明姑娘，不知你是哪一泉眼的守护？我们道出其后，还必须进入泉脉完成仪式。几位统领昨日说，让我们随行亲自见证过去的秘密，可到了今日，却把我们变成了盗窃的共犯。若是扁统领不肯先言明进入泉脉所为何事，我们恐怕是爱莫能助。这可不是个好听的故事。明姑娘，告诉他吧。蜈蚣，这里就是时光的空间吗？给人一种难以形容的感觉。和归虚幻城环相比，这里显得更加脱离现实，难道用语言来形容此地的奇特？虚乎之穴，时间之系，这里可说不在六界之中，确实不属于现世。能进入这里，恐怕也算是我命中有缘吧。按明虚微所说，通过这里就会回到过去，去完成本已发生过的事情。回到过去，那是不是我们可以顺利去做故事的其他人呢？突破满点了，恐怕
不能。时间之流是六界诞生之时便已存在的无上天道，是亘古不变的准则，岂能轻易改变？若真的如此，现世的一切岂不随时可以对方重来？是啊，要不然诸位也不会放我们的禁武魂来偷袭吧？好，那这迷宫不知道多长，也不知道会不会抵的。那我们这边一样，迷宫都先跳过了。那喜欢我频道，欢迎到我频道留言。喜欢我频道的话，留言。那也欢迎到娱乐频道订阅、按追踪最新消息。那也到粉丝按个赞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好，我不知道说什么，好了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